你不要抬上去哦。这个板子的它线路下方啊哈，因为它的银线一直导到最下面，有这个嘛，它短细的到这边都会接到长，这粗的粗的被盖掉，然后又盖到上面这一层，这一层啊，它已经盖到往上移动了，它的灰尘啊。去年没台风嘛，还好。啊，今年雨量又不是很多啊，所以会堆起一些灰尘。看看你的手指，对，还是有灰嘛。现在的问题。